眼前的房子竟然在不停的移动，并且每隔1年都会出现在不同的地方，迄今为止都没有人知道它到底是怎么转移的。它就是世上最吸引人的鬼屋，据说里面一共有6个房间，只要是去往探险过的人，从未有一个走出来的。尤其是其中第6个房间，那是相当神秘。这次等到鬼屋重现之日，4个小年轻半夜没事干，想要去里面探险。到了门口才发现全球热爱探险的人都到齐了，他们组好8人小队后便进入了第1关。8个人盯着门上写的小心食人魔的字眼，打开门后却发现里面竟然有8个人形雕像。起初大家都感到很兴奋，觉得这鬼屋也就一般般吧。可等众人俯身仔细观察雕像时，才发现雕像竟然模仿了他们的样貌。卷毛哥此时出来卖弄才华，他猜想门口的监控肯定提前扫描了他们的样貌，紧接着用 3D 打印技术创造了这些雕像。正当所有人觉得好厉害，掏出手机准备拍照发朋友圈时，屋内的信号却被掐断了。而一旁的络腮胡站在原地呆呆地看着众人，紧接着屋内的灯就熄灭了，几分钟后才亮起幽暗的灯光。可奇怪的事情却发生了，雕像的头都被一双手给掰开，可只有卷毛哥的雕像屁事没有。还没等大家仔细探究，下一道门就已经开启，所有人乌泱泱的便冲向了下一关。其实第1关的雕像就是在给他们暗示，此时退出定会安然无恙。一个女生有自知之明，便自顾自地退了出去。剩余7人来到第2个房间，关上门后，封闭的空间给人一种压抑感。紧接着灯光便熄灭了，在亮起时，墙角突然出现了一个戴着面具的人。这个丑八怪面具人不停地游走在几人中间，先是对小白密语一番，然后跑到门口的夫妇面前。此时灯光突然灭掉，等到灯光再亮起时，地上竟然出现了一条长长的血迹。白发姐的老公莫名其妙地消失了。看到这个情况，白发姐立刻拉开门逃走了。这游戏你们谁爱玩就玩，我可不当这冤大头了。紧接着第3关的门也缓缓开启，一直沉默不语的络腮胡突然发言，你们谁爱走就赶紧走，到了下一关想逃跑就来不及喽。卷毛哥胆子大，直接就跟着他进去了。黑姐此时有些纠结，于是询问小白刚才那个丑八怪对他说了什么话。原来刚才面具人说出了小白的小名，而这个小名只有他已死的父亲才知道。很明显面具人似乎知道些什么。为了搞清楚这一切，小白眼神坚定地踏进了第3关的大门。第3关的门有些奇怪，进去之后是那种旋转式的，而且一人一个房间。小白面对的是一个极长的走廊，走廊尽头有一个极其猥琐的大叔，吓得小白慌不择路，直接闯进了一个房间。这里面有一块大屏幕，上面放的视频竟是父亲自杀时的片段。小白内心非常难受，不是因为看到父亲去世，而是因为那天晚上如果他不是因为贪玩回家晚了，或许能够阻止这一场意外的发生。就在小白思绪飘离之时，第5个房间的门被打开，小白一看，肯定也是没什么退路了，索性直接一查到底了。第5个房间内的装饰竟然跟小白家里一模一样，沙发上还有一个雕像，那个样子简直就是父亲死时的模样，而电视机里在播放着自己儿时的回忆。小白慌了，鬼屋到底是怎么得到这些隐私的东西呢？此时沙发上的雕像竟突然站起，一瘸一拐地走向小白。谁能想象到小白内心此刻有多么的害怕？他急忙说自己不想玩了，而雕像却很听话地松开了拥抱着他的手，并告诫小白要走完所有的房间才能回到原有的世界。小白哪顾得上听他这些话，只要有门他就往外钻。推开门之后，他发现自己竟然来到了屋外，黑姐也在这里站着。他说自己打开5号房间门后，整个房间里只有一束光亮照着大白球，当他上前触摸的时候，这个球竟然还会发光发热。2人坐上来时的小汽车等待着同伴出来，可直到天亮也不见他们的身影。于是2人决定先回家再说。当黑姐走到家门口时，门旁边的数字6让他有些慌张，难道他们并没有走出鬼屋吗？而小白是个典型的没心没肺，他没注意到门边的数字，径直推开门准备上楼。可令他没想到的是，父亲竟然活生生出现在厨房。此时黑姐不合时宜地推开了门，复活后的老爸竟然主动叫出了黑姐的名字。父亲为小白做了他最爱吃的煎蛋，而黑姐却将他叫到楼顶。这一切的反常情况说明他们现在还被困在鬼屋中，而整个小镇都有可能是6号房间，他的父亲极有可能是虚拟人，一切都是不真实的。被火化的人怎么可能会再重生呢？黑姐想拉着小白一起去找真正的出口，可小白却一反常态地拒绝了。他想留在这里去寻找为什么父亲那天晚上会自杀的理由。黑姐本想打断他，劝他想开点，毕竟人都已经死了那么多年了。此时小白的情绪却突然激动了起来。失去父亲时是他最需要朋友关心的时候，可黑姐作为她的闺蜜并没有及时出现。黑姐听着听着就低下了头，她自己内心也非常愧疚。小白似乎已经下定了决心，他也不好再说什么，只能自顾自地离开。等到了晚上，小白穿着泳衣和父亲来到泳池边，父亲说想要回忆一下儿时的美好记忆。可等小白刚一下水，眼前便出现了诡异的一幕，本来只有2米的池子，突然一下子好像深不见底。等到完事之后，小白美美的睡起了觉，父亲却推开了他的房门，走到床前轻轻抚摸着小白的额头。紧接着关于小白母亲的回忆就出现了，而父亲之所以抚摸他的额头，其实是在吸取他的记忆。与此同时，地下室里冒出一滩黑色的液体。当父亲吸取完记忆，他缓步走进地下室，小白的母亲竟然躺在地上。紧接着父亲硬生生地掰断了他的胳膊，里面流出来的却不是血，而是一颗颗软弹的红色珍珠。父亲贪婪地啃食着手臂，好家伙，
以后我再也不敢喝珍珠奶茶了。而另一边，卷毛哥跟大脸也走到了小镇。当卷毛哥回到自己家时，发现里面竟然有个女人，更可怕的是里面还有个一模一样的卷毛哥。经过仔细的交谈之后，原来这个卷毛哥2号是他的另一面。他胆小怕事，不敢交女朋友，内心却又非常渴望女朋友的陪伴。而在这个小镇上，所有的想法都实现了。这也正是第6关的恐怖之处，这里的 NPC 都靠着吸食闯关人的记忆为生。卷毛哥2号一直有着不小的野心，他提起啤酒瓶来到卷毛哥面前，直接干净利落的一瓶子下去，卷毛哥就晕了过去。为了取代他成为真正的卷毛哥，这家伙甚至燃烧了正主的尸体。这也就说明了为啥第1关里卷毛哥的雕塑没被破坏，他的记忆还没被吸取就已经被干掉了。而第1关的络腮胡为啥那么冷静呢？因为这家伙以前就带着媳妇来过这。2人在第3个房间分开后，络腮胡一个人犹如天助般从第6关走了出去，但是媳妇却始终没能出来。络腮胡第2次进入鬼屋的第6关，就碰上了许久不见的媳妇，可是络腮胡竟然掏出手枪击毙了他。他清楚这是6号房虚拟出来的角色，一想到媳妇在这里待了1年时间，记忆肯定已经被虚拟人蚕食殆尽，于是他急忙冲进自己的家。媳妇果然好端端的坐在椅子上，络腮胡确认这是媳妇本体，但是他已经认不出自己。另一边的小白也发现了不对劲，垃圾桶里突然出现母亲的人脸模型，而自己脑中关于母亲的记忆已经想不起来了。由此他断定眼前的父亲绝对是假的。他躲进自己的房间，想从窗户逃出去，可是却死活打不开。此时的父亲已经开始破门，小白慌不择路逃进衣柜，里面竟然连接着泳池，他赶紧爬到岸上逃了出去，父亲仍旧在后面紧跟着。另一边的卷毛哥2号与黑姐和大脸达成共识，找到小白，然后一起离开6号房。就在他们去找人的路上，黑姐发现了慌忙逃跑的小白，2人躲在房间里。小白诉说着记忆被吞噬的事，黑姐却一脸镇定，她在第5关就已经发现了记忆会被吞噬。此前因为母亲的去世，她一直不敢面对生离死别，所以才会在闺蜜失去父亲时选择隐身，而她也任由白球将那段不堪的回忆吞噬。黑姐说累了就睡着了，小白却精神抖擞。她出门碰上大脸，2人边聊边向小镇最高处走去。他们的感情在这一瞬间也有些升温。当站在最高处，他们发现了一个惊天大秘密，那就是小镇的出口。而络腮胡也找上了他们，表示那就是出口。几人决定第2天一早就出发。到了晚上，小白特地走进大脸房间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一股荷尔蒙的味道飘散在空中。完事之后，早起的大脸出门上厕所，正好碰见卷毛哥2号在撕扯腐烂的皮肤，但是他却选择视而不见。很快就到了集合的时间，大家伙边在路上走，边感觉这里的人都有股不对劲。一家人整整齐齐的被关在了笼子里，小孩们直接把手放在女人头上吸取记忆，众人也顾不上多想，顺着路一直走到天黑。眼前突然出现一块玉米地，而前方就是小镇的出口，有许多虚拟人在看守。虽然他们只能吞噬本体的记忆，但是大家伙感觉还是有点害怕，想要等到天亮了再走。众人围着篝火在取暖，此时黑姐突然像魔怔了一般，径直朝着远处走去。络腮胡知道这是虚拟人的手段，于是将媳妇交给卷毛哥2号，自己去追回黑姐。而有个虚拟人趁机跑过来，想要吸取他媳妇的记忆，直到把脸抠烂也没取出半点记忆。络腮胡回来只看到了已经嘎掉的媳妇，愤怒冲昏了他的头脑。络腮胡一把火烧掉卷毛哥2号，他却一声都没叫。他们这才明白他是个虚拟人，于是所有人转身向玉米地走去，只想快点逃离这离谱的世界。当看见那个鬼屋之后，此时已只剩下3人。络腮胡觉得没带出媳妇非常伤心，决意要想方法把这个世界毁了。小白跟着黑姐走了进去，由于此前的闯关经验，2人很快就回到了真实世界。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小白的假爹也跟了出来，趁着小白睡觉时，又吸取了与小狗相关的记忆，完事又开始吃起了罐头。大脸和黑姐走进屋内，着实吓了一跳，紧接着一榔头下去就把假爹干翻，而小白也被吵醒。假爹表示希望小白能可怜可怜他，只需要投喂给他一些记忆，他就能在现实世界活下去。小白直接反手把他锁进了地下室。黑姐提议干掉虚拟人以绝后患，可小白却提出反对。原来此前母亲电话告诉了他父亲为啥自杀，生意上受挫欠了一大笔钱，为了不连累妻子和女儿，他买了一份保险，然后以过敏的方式自杀，赔偿款帮助母女2人度过了那段昏暗的时光。现在这个虚拟人虽然不是真人，但是他下不去手。大脸此时提议趁着鬼屋没消失，再把假爹送回去不就得了。小白觉得这是个好主意，于是跟着大脸把假爹送往鬼屋。可惜这一去就再也回不来了。等黑姐跑过来时，鬼屋已经消失，小白也在鬼屋生活了1年。假爹一醒过来就要吸取记忆，他也学会提前把要消失的记忆写在日记本上。大脸每天和他共枕一床，他也习惯了这样的生活。直到鬼屋再次出现，黑姐毫不犹豫地闯了进去。她逮着大脸就是问为啥要这样做。原来大脸从小就孤身一人，被收养之后童年却过得很惨。为了报复他们，大脸特地将养父母一家关在铁笼里，这样没人会吸食他的记忆，也就能安然无恙地存活在这个世界。黑姐觉得这货简直没救了，说罢就要去救小白，没成想却被大脸一拳干在肚子上，随后被扔进地下室。在这里见到了那个可以稀释记忆的白球，由于1年都没得到投喂，
黑姐被一整个吞了进去，可她早已经放下执念，白球也奈何不了她。最终黑姐顶着一脸血找到了小白，可小白已经习惯了这里的生活，不愿离开。黑姐将他带到一栋房子前，里面有美女正在画画，嘴里还嘟囔着大脸即将回来了。原来大脸把鬼屋当成了他的后宫，不停地带人进来喂养鬼屋，进来的人也被他慢慢控制。黑姐来到小白家里，要想带他离开，就必须得解决这个虚拟父亲。令他吃惊的是，假爹居然不反抗，他对小白是真的父爱。一时间，黑姐也有些恍惚。镜头一转，大脸和小白在铁笼旁遇见，二人进行了激烈的争吵。同时，他的6个前女友统统走出屋外。小白把铁笼打开，黑姐也赶过来给了大脸一刀。从铁笼出来的家人们围住了大脸，疯狂地吸食着他的记忆。刹那间，地上出现一大片黑色液体，而大脸也翻车成为一具行尸走肉。虚拟父亲看到这一幕有些害怕，他害怕闺女会变成行尸走肉。尽管他每次吸取记忆都小心翼翼，他把自己用绳子锁在泳池边，他希望女儿能亲手了结自己。上一次自杀是因为破产，这一次他希望能保护女儿，这就是伟大的父爱。黑姐见小白迟迟不忍心下手，于是上前主动帮了一把。虚拟父亲跌入无尽的深渊，作为虚拟人，他或许不会消失，但对女儿的爱却是不会变的。这也告诉我们，爱你的人总会爱着你。二人在鬼屋解开了心结，走向了光明的未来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看电影找驰明，持续更新紧张刺激的好电影。